接下来的影片介绍利用无线电波射频治疗打呼及睡眠呼吸中止。手术方法为局部注射麻药麻醉，然后将电波探针穿入软腭肌肉，释放电波能量。可重复不同位置入针。有时也合并切除部分软腭及悬雍垂。手术前可见软腭肥厚阻塞呼吸道，手术后可见软腭缩小，呼吸道通畅。谢谢大家的观赏。如果有任何问题，欢迎利用 email 或部落格与我联络。